应杨柳台风来袭，为防范强降雨，引发山区坍方、土石流及低洼地区淹水，秀林乡公所于12日下午5时启动收容机制，新城警分局、消防队及军方同步配合，展开预防性撤离作业，确保居民生命与财产安全。秀林乡公所同步设置临时收容站，新城警分局嘉民嘉湾、秀林崇德、和平及富士派出所员警会同各村村长与村干事，组成劝离小组，深入易受灾地区，逐户向住家、民宿、旅宿业者、摊商、农舍、工地及公寮民众进行劝离与防台宣导，提醒加强防台措施，并及早撤离至安全地点。新城警分局呼吁，杨柳台风期间，民众非必要请避免外出，山区居民应尽速下山，并切勿逗留，以免发生危险。同时提醒用路人，台风期间亦有落石、坍塌及土石流，如遇路树倒塌或落石阻断道路，请立即通知相关单位排除，确保行车安全。